点三角，没问题。真的挺专业呀。还行吧，但是中国人是不是脚弄一块儿炖的啊？这算不算亚洲炖？妈妈，是啊，吃饭了吗？没呀，怎么想蹭饭呢？咱家不得问个锅吗？你怎么叫蹭饭呢？怎么这样说话了？那来吧。好啊，等会儿过去啊，拜拜。咱去蹭吧。问我错了啊，妈妈。葱日子越过越葱郁，鱼年年有余。再整点喝的，元气森林福气瓶给你送福气了。我的天哪，小崔摔的可以呀，这不是俩好真练是不是？飞了一下午啊！今天爸爸要闪着了，俺姑娘对你比我好啊。对她爸爸好了是吗？我是她老公。哎呀妈，还真会吃醋了。哎呀，还有萝卜丝丸了，还有炸青盒。哦耶！直接上手吧，这个也太哇塞了吧！哦，热了！萝卜丝丸的颜值是真高啊，太香了。去啊，看这个粥专门为你做的啊。哦，妈妈辛苦了，我太爱你了。不让吃啊？少吃点，你怀孕吃那么多肉。对，给宝宝吃。继续，你的小干活还给你留着。太到位了，接地气儿吧。就看这个粥啊，咣咣的，这个我就直接上嘴了。上。好，妈妈。你太变香了！我要这么吃，你这样早骂我了。哎呀，我天哪！哦，顾了多长时间啊？好几个小时啊！真是太绝了，妈妈。没有事儿，等会儿再吃。来嘛，还有这个，你看这大瓶装的，包装多喜庆啊哈！而且这个白桃味儿的可好喝了，还零糖、零脂、零卡。这不错，白桃味儿挺正啊，关键是寓意好啊！我再多喝点。到时候过年我们上亲戚家串门，送这个也合适，解腻啊！继续吃吧。鞋盒和丸子都是过年菜呀。天天过年，天天开心。对，咱丈母娘家真好啊，真是。你一来，咱丈母娘就所有好的全拿去了。来点鲈鱼，年年有余啊！老外不会吐刺儿。干什么？反正一点味儿没有。吃饭啊，这鱼汤、拌饭、洗漱，太可以吃了。正儿八经吃货，咱懂了哈。啊，太舒服了！感谢丈母娘，感谢老张眼，俺们搬到哪我就跟到哪。哎呦我的妈！辛苦了，辛苦了，干杯！